we hmm? Yeah. <laughs> 幸亏这一刀，才有了我在昆台的今天。哎、嗯，后面山没姑娘啊？你好，哥哥加你个微信啊？不好意思，公司规定不能加微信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啊？这厂子都是我们的，哥。 最好听臭娘们儿给脸不要脸，的。我谁？哥。 你怎么躲这儿来了？给你打电话也不接、啊，姐。来客人了，最里面那个房间。听说今天来的都是昆泰集团的大人物，好好捯饬捯饬。昆泰集团。 最应该感谢谁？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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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一个。来，这位森哥，你们不知道，森哥可是给咱坤哥挡过刀的，救过他的命。 森哥对于咱昆泰集团的算小白。哎，大哥，你的意思是，昆泰集团没有谁都行，就是不能没有森哥，对吧？不是，大哥，我不是那意思。大哥，我嘴笨，这杯，算我自罚。三哥，我哥。 拿你当亲兄弟，那你就是我亲哥。以后有什么事儿，找我就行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一块儿敬森哥一个、啊。对、啊。 因为昆泰，我失去了四年的青春。如今出狱，我只想好好做人，查清楚当年的真相。 过来的，店里又来了一些新酒，看我问问大家要不要加一点。酒呢？有多少要多少。但是人家得留着，给我喝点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不会喝酒，装呢<脑>。<laughs> 喝一个，喝一个，喝一个，喝呀。 那我先走了，森哥。等等，你叫我什么？森哥。第一天上班啊？嗯。你森哥在那儿。森哥，这是你小迷妹、啊。 先生，对不起，你他妈连我都不认识，还敢来这儿上班、嗯？行，既然你满脑子都是你森哥，那你今天就负责把森哥给我陪好，听懂了吗？嗨、嗯、什么骚啊！ 告诉你，给我森哥陪好了，有你好处，知道吗？是不是兄弟们？是。哎，哎,哎，老板，下次呢，对女孩子温柔一点，不然以后谁跟着你？老么？我这不习惯了吗？这女孩身娇肉贵的，难免力气大点，这不能怪我呀。玩去吧。哎。 哥这是没看上，早说呀！小白哎，尝尝新菜。好嘞。森哥腼腆，给森哥安排一个单独相处的地儿。 懂吗？好嘞，三哥，兄弟保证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，请。三哥，兄弟只能帮你到这儿了啊！你还愣着干嘛？ 听着吧，我只说一遍，我叫阿泰，记住了吗、哎？放心吧，我坏事你还不放心？来，行了，一会回去找你商量。 别紧张，走。你知道我是谁外面的人呢？都叫我阿森。 像你这个样子，在这种风月场合是混不下去的。你得学会怎么撒娇。三哥，我不想学撒娇，也不想学怎么讨好男人。你让我走吧。<coughs> 三哥，三哥，对不起，我求求你了，你让我走吧。 叫啊！声音叫大点